间的对话，我们看到城市与生活更新的能量。二十余年间，荣华控股植根西安，引领这座古老的城市焕发着崭新的活力。开启至臻生活梦想，荣华重新审视地产产品的标准与服务，将互联网思维纳入人居生活方式探索。从社区服务到配套设施的全面升级，面向社会老龄化趋势，荣华将养老产业提升为企业发展的重中之重，不断探索并推动着更为全面的解决方案，创造更全面、更细致、更贴心的服务养老体系。生活体验不仅源于高品质的空间，更是对情感的呼应与关怀。拥有国家一级物业资质的荣华物业，正以优质的管理服务为十万业主提供舒适安心的生活，用行动构建和谐家园、荣睦社区。尊重传统，亲近自然，荣华将守护本源的能量转化于生态农业产业，构建集果业生产、加工、营销、研发、服务为一体的综合型大型现代观光农业产业链，引领健康有机生活理念，为未来创造更多可能，助力企业快速成长。通过自身资本实力及强大的产业后端，荣华与优势金融企业联姻，合力打造荣华金融控股集团。荣华将目光转入创意文化产业，将中欧国际艺术文化交流融会贯通，以空间与艺术交流的形式，在丝绸之路的起点留下自己的印记。以舍为荣，因德而华，荣华倡导积极向上、健康阳光、勇于拼搏，坚定而强大的信念已深入企业发展的灵魂，坚持党委参与重大决策，将党建与企业文化进行深入融合，并感恩回馈社会。我们为扶贫、教育、新农村建设汇集点滴之力。企业的成功来源于每一位员工的付出，追求卓越，实现将事业与生命融为一体的理想。20多年，第一是为这个时代的进步，为这座城市的繁荣，为我们血脉相连的父老乡亲尽心尽力地做了些该做的事，得到了社会的认可。放眼未来，协同海外陕西建设与走出去、引进来，完成双向战略联动，进行优势产业合作，实现互利共赢。我们聆听城市的声音，一切以改善人居生活为中心，为生活梦想而筑。